鲸鱼偷偷离开他的家，乘着水母来到外你是来自哪个国中？湖西国中。就将麦克风交给我们的小帅哥，为大家演唱这首《外婆的澎湖湾》。会唱的朋友可以跟我一起唱哦。 谢谢。Hello， 各位现场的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我是今天的主持人婉瑜。哇塞，今天非常的特别，因为今天呢是我们特别的加码场次哦，而且同时呢也是我们下礼拜四闭幕之前最后一场的加码场次的烟火，所以呢，在座的各位可以说呢，都真的是非常的幸运。那么，因为我刚刚看到了，大家可能被这优美的旋律，然后加上这个海风，可能觉得非常的舒服，所以呢，我担心你们会睡着，所以待会我想要来一段那个荧光棒大放送，好吗？好，大家可以热情一点吗？现在我们在最美丽海湾、最热情的岛屿上，哎 ，Hello， 海堤上那边的朋友，可以打个招呼吗 ？Hello， 因为今天是我们2018澎湖海上花火节的加码的烟火场次，所以呢，您能够来到现场的，都可以说是非常的幸运。如果你身边有亲朋好友在澎湖的，也很想要来看花火的，可以马上的打电话跟他说，今天其实有我们的加码场哦。而且你知道吗？我们从4月19号我们的澎湖花火节已经开幕进行到现在，那么下礼拜四6月21号就是我们的闭幕了哦，总共有25个场次。那么现在我想知道，有没有人知道今天是我们第几个场次呀？有知道的吗？25。几？25不对，25是下礼拜四。24。也不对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是我们第22个场次。你看不看到？我今天还特别绑了2个包头，只差了没有带那个兔子耳朵出来。没错，是我们第22个场次。很快的，我们的花火节已经进入了倒数的阶段，进入了尾声了。所以在这最特别的时刻，而且是最特别的加码场次，我现在要来丢荧光棒，有没有人想要荧光棒的呀？ 我就往哪里丢哦。那么我们稍等一下，等我们的同学把东西搬下去，免得我怕待会丢到他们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还不赶快站起来！大家呢可以往前靠一点没有关系，但是不要冲上台就好了。我来看一下大家准备好了没哦 ？Hello， 海堤上那边的朋友也可以过来哦。 准备好，哪边的声音大声？来喽！真好吗？那是哪里？哇，我今天好像有练有差，比较远。哪边？还有吗？哪里？哪边？
一下好了，待会。台中的朋友是吗？还有从哪里来的？哪里？彰化，还有哪里 ？Hello， 彰化的乡亲在哪里？台中的在哪？准备好。还有从哪里来的？屏东，欢迎你们。有风的关系。哎，我听到了彰化中部还有南部，哪里？高雄，我也是高雄人哎。Hello， 好啦，我来听一下，那边太小声了，来中间一点，好，往那边去哦，接好哦。这边，还有哪边的？啊？彰化哇，我一直听到彰化高雄的，彰化高雄呼声非常的大，哇，我也是高雄人，非常欢迎你们。好，冷静。哇，今天我跟你讲，今天你们来到这个加场的场次，哦，还有新竹是吗？欢迎你们，欢迎。哎，我们的荧光棒没关系，等一下。我跟你们说，今天应该是我们这25场发出最多支荧光棒的一场了，所以非常欢迎你们来到了我们周二的花火节加码场次，非常欢迎的大家。大家没有拿到的不用难过，也不用太失望，待会我还会继续的来送我们的小礼物，因为今天是我们的加码场次，所以当然我们的礼物也不会输其他的场次，而且还会更多更丰富哟。那么除了晚上有我们美丽的花火之外呢，我们也准备了一系列精彩的表演，有震撼力十足的特技表演，还要给您不一样的音乐飨宴。那么首先第一组要带来的表演是来自于刚刚呼声最大的中部，来自于我们台中的极端艺术，他们要用他们的特技表演来给我们视觉感官的极致震撼。那么现在呢，刚刚很热情嘛，现在我想要知道你们有多热情，就用最热情的掌声欢迎他们的演出好吗？那你们多大